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 Stan. 韩国日本音乐厂牌旗下的男团 NTEAM 的歌曲 Firework 被质疑抄袭 Seventeen Rock Video 的舞蹈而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被质疑抄袭的部分。 其实后半部还好，就是那个 Seventeen 在综艺节目上也跳过的电梯舞，感觉实在是太像了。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留言，看影片感觉真的是太像了，尤其是电梯舞实在是太夸张了。那个把人抬起来的舞蹈简直一模一样啊！看整段舞蹈的话，能看到历代 Seventeen 歌曲的舞蹈走位，不知道是不是在丑话题，但确实会让人很上火。怕万一，所以留言说一下，克拉门是指责HYBE的舞蹈老师，不是要说这个男团，但是也有这样的留言，舞蹈动作相似的地方不会超过三秒，说抄袭一点都不像话。 再强调一次，韩国的克拉门没有一个人在说NTEAM，都是在指责HYBE的舞蹈老师。所以，对于 NTEAM 舞蹈被质疑抄袭 Seventeen， 大家觉得怎么样呢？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非常可爱的影片。 Ronaldo down towards Lingard. Ronaldo. It's Cristiano Ronaldo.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2023年5月为止，在美国 YouTube 搜索最多的 K-pop 男爱豆、女爱豆前30名，30位 NCT Hechan， 29位 NCT Taeyong， 28位 SHINee Jonghyun， 27位 NCT Jaehyun， 26位 NIP Nicki， 25位 Seventeen Hoshi， 24位 NIP Sunwoo， 23位 Stray Kids Han。 22位 2x2 범규 21位 2x2 수빈 20位 빅뱅 지드래곤 19位 엑소 백현 18位 아스트로 차은우 17位 스트레이키즈 창빈 16位 스트레이키즈 승민 15位 샤이니 태민 14位 2x2 연준 13位 스트레이키즈 리노 12位 스트레이키즈 방찬 11位 스트레이키즈 현진 10位 방탄소년단 진 9位 방탄소년단 RM 8位 EXO KAI 7位 STRAY KIDS FELIX 6位 빅뱅 태양 5位 방탄소년단 J-HOPE 4位 방탄소년단 V 3位 방탄소년단 SUGA 2位 방탄소년단 정국 2位 방탄소년단 지민 接着是女爱豆排行 30位 TWICE MINA 29位 ESPA 닝닝 28位 ITZY 채령 27位 TWICE 정연 26位 NewJeans 민지 25位 ITZY 유나 24位 TWICE 다현 23位 TWICE 모모 22位 르세라핀 카자 21位 여자아이들 전소연 20位 여자아이들 우기 19位 TWICE 사나 18位 ITZY 류진 17位 아이브 안유진 16位 TWICE 지효 15位 ITZY 예지 14位 르세라핀 홍은채 13位 TWICE 채영 12位 NewJeans 혜린 11位 RedVelvet 슬기 10位 ESPA 카리나 9位 르세라핀 허윤진 8位 르세라핀 채원 7位 소녀시대 태연 6位 TWICE 나연 5位 블랙핑크 로제 4位 아이브 장원영 3位 블랙핑크 제니 2位 블랙핑크 지수 2位 블랙핑크 리사